宽鳞钩蛾，它不仅是动物伪装史上的一个奇葩，更是挑战了我们所熟知的生物进化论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我们都知道虫子模仿使来恶心天敌算是生物界的一个常规操作，但是宽鳞钩蛾却硬是不走常规路线，因为它竟然在自己的翅膀上进化出了一副二银吸屎的脸。如果我们仔细观察它的翅膀的话，我们就会发现宽鳞钩蛾翅膀中间的图案像极了一泡从天而降的鸟屎，这泡鸟屎图画的惟妙惟肖，别说是鸟类了，就算是人类也会被它欺骗。而且最绝的是，宽鳞钩蛾为了增加这泡鸟屎图案的可信度，它竟然在这泡鸟屎图案的两旁进化出了2个正在吸食鸟屎的苍蝇图案。除此之外，这种蛾子本身也会散发出鸟粪的气味，这伪装水平绝对是生物界高手中的高手。除了宽鳞钩蛾以外，还有一个更有意思的伪装高手，它就是北美乌张凤蝶幼虫。北美乌张凤蝶幼虫一生要经历多个形态，它的第一个形态会伪装成鸟的粪便来躲避天敌，当它发育到第2个形态时，它就会变成一只超大号的绿色毛毛虫，这时它的头部就会长出2个巨大的类似眼睛的斑点，同时它的前面还会长出一个可以伸缩分叉的器官，当鸟类靠近它时，它就会立即竖起身子来模仿蛇类土性子，这时有些胆小的鸟类就会被它的这一举动吓跑，如果碰到胆大的鸟类还想继续靠近它的话，它就会散发出一种恶臭的化学物质，这时大多数鸟类就会被这种恶臭的气味驱离。最后，你还见过哪些有意思的伪装生物呢？